灰指甲会使你的指甲与甲床分开，指甲的颜色会变深，一刀鲜，一刀到底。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因为指甲下边的纤维化，所以导致指甲增厚。这种情况并不会很疼，但是会很难看。无论是小哥哥还是小姐姐，其实都接受不了。把指甲全部清除并不是唯一的解决方法，但是清理表面指甲之后，很容易就可以涂抹抑菌液。抑菌液更能渗透，更能直达患处。要坚持2周以上才会有效果。中途如果断了，那就没用了。遇到这种情况，一定要找专业人士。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个订阅。更多修甲美甲的小常识，每天分享给您。记住哟，每天洗脚换袜子，不死啃一双鞋就是秘诀。当然，如果有条件的话，要多吃富含维生素的水果蔬菜。先这样喽，咱们下期见。